那有关那个 adapter 部分哈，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会需要什么呢？需要给那个 GUI 去连接那个 adapter。啊，我讲过这个 adapter 有点像是什么东西呢？有点像是那个我们的那个什么，就是要产生这么多个，总共六张图，那有点像是那个什么，那个生产线。生产线你有点像这个都一样啊。假设你今天有一百张图，反正它一定缩图就长这样子。一百张图过来之后，它就帮你一百张图全部都做成一样。你的原料这个有点像你的原料，丢过来给它之后，它就噗就帮你变这样子，然后放在这边，然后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一不不全部都一样。OK，那可是呢哈，这个东西呢怎么理解啦？其实它就是一个 adapter。你要给它这个 adapter 之前呢，你必须要宣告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内部的一个 adapter，new 一个 adapter，后面括弧呢就是把自己传过去。list 指的是我们现在的 activity。啊，不过这个东西呢，可能如果你 Java 比较底子比较弱的同学啊，可能会比较那个陌生一点点。但是各位也不用担心啊，反正我们就产生它叫 my adapter。那这个问题 my adapter 在哪里呢？其实要自己建哦，也就在下方。当然，如果说你在内部的话，叫内部类别；如果在外部的话呢，哦，那就是我们另外产生一个。那上次我们上个礼拜哈，是利用那个什么程式即可贴了一个，那叫外部类别。那当然呢，如果我们今天要放在内部的话，那怎么放啊？特别注意哦，产生的方法哈，第一个特别注意哦，括弧到括弧，它本来是不存在的。对，请记住哦，如果你要产生一个内部类别的话，请注意这个 activity 头到尾，尾巴的上面这边按 enter，一定要记住哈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里，就是它的大括弧到它的后括弧，再一个，这个是第二个括弧是在哪里呢？uncreate 有没有？这个 uncreate 不，应该是这个。建立事件这里，这个是另外一个区块，所以一个区块它这个是 这个 on item click 嘛哈，如果说你今天要产生另外一个那个类别的话，其实另外再起一个这个区块，好，一定是大画的比较那个哈，那就是一个头一个尾的哈，所以呢，首先第一个 my adapter 它没有存在，所以哈，它这边哈会显示说，你这是什么东西？我看不懂，那怎么办？你要去帮它建立起来，那建立的方法，你按那个 Auto 键加 Enter 啦，它会出现什么？Create class，好，或者是什么呢？Create inner class，有没有发现？这两个是 in，这个上面这个 class 是它帮你产生外部的，下面那个是产生内部的，那当然两种方法都可以啦，好啊。不过我们这一题是产生内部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讲 inner class。那不过特别注意哈，因为这是物件导向的写法。因为一个 class 前面是 class 的名称，后面这个是一个物件名称，等于 new 一个 adapter 括弧 list。啊，你想说之前同学问说 new 一个这个后面加一个，意思说我要传递一个什么？传递一个建构子，就是传递一个参数给什么呢？给这个类别。所以如果你有传递参数的话，你就需要 new 这个类别名称，括弧后面就传递一个东西，传什么东西给它？传我现在的 activity 给他，OK，那我们就产生一个 create 一个什么呢？啊，这个叫 inner class 哦，这个有没有？点下去，它就会自动怎么样？帮我产生什么？产生我现在的这一个 class 名称。那因为我有传递东西，所以呢，它也会自动帮我传递一个建构子。那什么叫建构子啊？基本上呢，就是什么？名称一定是跟这个类别名称一模一样。好啊，这个规则啊，如果各位比较不熟的，请你查一下那个 Java 里面的那个物件导向的建构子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写什么东西哈？接下来，因为我这个 my adapter 呢，它是继承什么？继承那个 base adapter，所以我必须呢，在这个地方哈，假设我这边已经写好了，OK，这个地方，我后面的话呢，写一个 instance base adapter，也就是说，我是继承 base adapter，有点像我今天呢，要能够做出一个流，这个什么，产生一个那个工厂的那个
一个一个的这个哈生产线的话，那我必须要 extend base adapter。这个 base adapter 哈，它是一个什么抽象类别？那所谓的抽象类别，就是说它里面的方法，我要全部都重新怎么样？重新再实作过了，所以我按 auto 加 enter， 它会产生一个叫做 implement， 就是要我重新去产生实作了啊，实作这个方法，啊，里面总共有几个方法我不知道，没关系，按点它一下，一二三四，啊，实际上哈，它就是一个四个问题啊，就跟生产线里面呢，你要告诉他说，哎，你有几个项目，有没有？你告诉我 get count， get item。你有项目里面呢，哈，里面有什么状态？那 ID 你要告诉我 ID。另外的话呢 ，get view 的话呢，请你告诉我啊，你将来输出的话，它的外观要长什么样子？所以基本上哈，它也有点像是那个 MVC 的这个方式啊。反正你就是，哎，那个生产线里面啊这怎么布局？你告诉我一下，按 OK。那接下来你就什么填空题啦，好，你就分别告诉他说啊。你那个 count 有几个？你的 item 还有你的 ID 还有你的 view， 啊，里面的话这个有点复杂了哈，这个可能要我们来直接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呢，哈，里面呢，当然它会有个建构值。那我就是用这边宣告一个 activity A 去接收到它丢过来的那个 activity， 那我就接收到 A， 指的就是我现在这个 activity， 好，我就传给 A 哦，啊，做什么？等一下再看哦。第二个的话 get count。跟着看就是你有几个啦，那当然哈，一般的话就是，image 这个 integer 点 max 啦，或者是说哈，我干脆就告诉他说，哦，我的这个阵列的总长度，这个阵列呢总共有六张啊，所以你可以用 image， 你或者你可以给他六也可以啦，或者是说你也可以怎么样，这边哈你可以给他一个什么，叫做 image 点 lex 就可以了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它的长度的话哈，你可以用一个 lex。我打一个 L， 点 L 哈，点 Lex 这边出来 ，OK， 那也是六张哈，告诉他六张，然后呢 ，Item 这边可以null，这边不用回传，那 ID 也不用 ，Return 零就可以了 ，OK， 那最麻烦的地方就是在第四个，你要帮我画出一个小小的东西哦，那个小小的东西哈，比较麻烦，就是你必须要在这里面呢画出一个 Image View。我们前面的 image view 是直接拉到那个我们的 XML 里面，但是这边不是，这边是你要用程式方式产生，里面的话呢必须用 image view 这个类别自动产生一个 image， 啊，里面的话必须告诉他说你的那个，第一个你的图在哪里啊，那特别注意哈，他这边呢 get view 哈，有点像生产线，这个 position 是第几个的意思，生产线第零个，它从零开始，一进来，哎，你零，那你这个地方的话，它会有点像零一二三四五六，一直到五，一直进来，啊，就会帮你怎么样，第零张画出一个，丢哪一张图啊？那你就丢这一张，第零张，啊，刚好是跟阵列的位置是同步的。第二个是，哎，那你这一张图放进去的话，要不要缩放一下？那我这边是 scale fit center。至中，那如果说你不喜欢用那个至中的话，像上个礼拜有同学问到说，老师我不要至中，我要刚好，请你帮我怎样缩放成刚刚好的大小的话，那你这边可以点什么？点，它这个好像都会改全形哦，点什么呢？点那个clock 这个，或者是 center clock， 就是至中并且裁剪 ，OK， 你可以用这一个，好，把它点两下，这个的话呢，它就会帮你裁剪。那刚刚的话呢是，就是会有留白边的可能哈，啊，第三个参数是什么呢？你的大小，那张图的大小，哦，这边是80 70，就是宽跟高了哈，啊 ，return 把这个 return 回去，就是把它的样板啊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要不就是数量几个，要不就是说，总数量啊，再来就是说呢，你要画出来小小的东西哦，啊，所以这个就产生一个叫 base adapter。他就把这个所有的那个一个一个小缩图做好之后的话呢，再丢给 Greview， 啊 Greview 就把这些铺，全部都放上去了。那这个当然哈，有点抽象啊，不过实际上的这个大概就是这样的流程。那做完之后的话呢，他就丢过去了。那各位可以看到，丢过来的话，因为我这边 padding 有2，
啊，过来的话呢，80乘70，点击它，哎，就可以了。那另外就是说，刚刚有同学哈，马上测试，就是他的手机哈，解析度比较大，好像你那是6还是5啊？6的嘛哈。那因为他的手机比较大，所以呢，如果这个小说图哈，比较小的话，那你可能要稍微再调一下大小，或者你不要用 Fit Center， 用 Center Crop， 它就是怎样，它就会你多大啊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它做一个缩放，哦，就是自动帮你补满了，不会说因为你那个出来好像是这样的，就是变成说那个这边是变成一小张这样子，一小张啊，因为你没有自动帮你把它放大，所以它就会变成一小块。好，你等一下可以试试看，修改哪里？修改这里，就是 scale type， 每一张每一张的缩图，它的那个缩放方式，它可以调一下。这个部分的话，应该调一下就不需要去调。然后你刚刚把它调大嘛，调数字嘛，对不对？要不你可以调另外啦，调那个 scale type， 我想也可以变出不一样的结果出来。啊，最好是自己手机的部分哦，可以跑跑看的哦，这样会比较具体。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哦。啊，尤其这个 base adapter 啦，这个我想同学来说应该是比较抽象一点。但是呢，只要是 Android SDK 里面哈，跟图有关的，都一定会用到 base adapter。啊，像那个后面还有 listener view 啊 ，listener view 里面呢也会用到，比如说你要放图啦。哦，那它必须这个 adapter 的作用就是说，它有点是哈，给它一个生产线，反正就给它一个样板，看你要跑几次，那我就跑几次给你啊。最后的东西呢，就一次，你全部先做好，再 adapter， 再一次性的丢到你的 preview 里面，它就全部帮你三张排列了。哦 ，OK， 所以类似像这样的，有点像这个比喻，应该比较接近，就跟工厂的生产线一样，生产完一个一个东西之后，再摆在橱窗上面。比如你那个东西，你的产品先做好，对哈，那你做好，你需要告诉他说你的数量是多少个，哦，然后第二个是你这个外观应该长什么样子，啊，所以这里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我们是动态的去 create 一个叫 image view。好，其实记得是动态产生的哈，OK， 试试看好了。